자, 캐립. 캐레. 자세. 各位同心，大家好。我调查一下，咱这提出敢有原住民的合作朋友？有没有原住民？有哈。那我尽量用华语，尽量用华语哈。台湾的听众，那最好，那最好，那最好，那同好哈。因为我们的原住民哦，对我们台湾人是宝啊，是我们台湾的真正的贵族啊，是我们真正的贵族，所以我都会尊重的稍微问一下，如果有的话，我用，因为这个华语我是不太喜欢用啊，不过我还是会配合大家，因为大家像我们原住民的同胞都住在比较那个偏远的地方哈，那个流亡政府都把那个比较不好的土地给我们，这个不以后我们会把这个不公平的地方啊，稍微改正过来哈。今天我们要来谈的就是说我们那个司法改革哈，还有我们那个关于主权啊转型正义的部分哈，稍微慢谈一下哈。这个是正义女神的形象哈，全世界的那个法院呢，包括共产国家哈、阿拉伯国家哈，通通都有一个叫做Justitia 哈，就是那个正义女神，她的名字啊，罗马拼音啊，那是来自于罗马哈。那我们那正义女神正义女神哦，是一个查某人的形象，哦啊，那个一手拿着天平，哦啊，一手拿着宝剑，啊，这宝剑就是来自于立法权的那个绝对制裁力，然后把眼睛蒙起来，哈，那他无视于那个被告的容貌、权利、身份，哈，一切都是公平为主。那用女生的形象，用这个查某人的形象，就是在讲，干那迄个未成年呢？好，未成年的那个人哈，他才能够获得那个优惠的赦免啊，其他的通通一律哈，弄赶快哈，弄赶快。这节课哈，要来简单介绍那个宪法哈。我刚有印给各位哈，那个就是马关条约哈，还有那个旧金山和平条约的那个资料哈。啊，这个部分是从那个维基文库那边去取得的哈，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哈，那在马关条约底，马关条约这个物件，那个一开始开宗明义的在讲哈，台湾这块土地是上跟上在交割，哈，上面是写大清帝国大皇帝跟大日本帝国大皇帝，所以交割完成之后，这块我们台湾这块土地会落在谁的手中？是在日本天皇的手中，不是在日本。啊，中那个国民党给我们一直以来给我们错误的教育了哈，他是这么讲的哈，国民党这样子骗我们哈，说马关条约那个大清国那个割让台湾给日本国，好，然后日本国再由那个旧金山和平条约把它给放弃了，悬空放弃了，好，这个很好笑哈，我们今天呢就借由那个各位手中有没有人没有拿到？好，没有哈，那个就我们可以给各位看清楚哈。马关条约上面是清清楚楚是给日本天皇，他是皇制的皇帝制哈。啊，交割了后，台湾的主权会放伫个啊，做皇的手头。那旧金山和平条约签署的时候，这个日本是什么日本？好，这个大家要来搞清楚哈。那我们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那各位手上这一份哈，在后面这一段有那个英文版的哈，你们可以很清楚看到哈，其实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哈，就是目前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只有一个中国，可是有两个日本。我这样子讲啊，大家可能会吓一跳，怎么会有两个日本？确实是有两个日本哈。当初那个跟那个联合国在作战的，就是那个同盟国的前身哈。那个联合国的前身是同盟国，跟同盟国作战的是大日本帝国，那个英文叫做 The Empire of Japan。好，然后跟加入联合国。然后签署旧金山和平条约是在1952年的时代，啊，这个很多的那个政治学的教授，包括蔡同荣教授，他都切他一半哈，这个部分啊，也不怕他来攻击我了，他已经漠视了。其实我相信他绝对知道这一点，可是他为了要帮国民党啊，在那个国民党整个那个中华民国体制里面压制我们，不让我们知道，一句点拢肯定不会跟您讲哈。其实，日本国哈是在大日本帝国战败之后修宪脱离大日本帝国，然后再加入联合国，所以
他们叫做小日本啊，我现在都叫他们小日本啊。日本国，好，1952年的日本国是在1946年的时候就已经脱离出去了，啊，这个部分啊要让大家清楚。然后，所以我们在《鸠山和平条约》的英文版上面可以看 ，Japan renounces 啊，很多的那个 title 啦，哈，那 crime 的那些东西的哈，有没有写到 empire 或者是我们的天皇，统统没有。好，大家那个就是这个是那个我们那个从维基文库那边去截取出来的一些资料，大家可以清楚的看。好，我介绍三个 logo 哈，在我们那个迪兰啊做斗秋饼，好，迪兰斗秋饼这是啊做美国司法院的 logo 哈。那在我们上面这个哈，这是大我故意不用日本的哈，日本国旗其实应该用日本国旗的哈，我们要把它抢回来哈。日本国跟大日本帝国的国旗一模一样啊，可是哈，为了要避免啊那个做我们的跟他们之间的那个内部的啊，算是内部的一个区别哈，我故意用天皇的皇旗，好，天皇的皇旗它是16瓣菊纹旗，他们也叫做八重瓣菊纹旗，这是这个啊，这是我们天皇的天皇旗啊，代表说我们台湾的主权是在天皇手中啊。然后这个是中华民国宪法，因为他国家已经灭亡了，这个加不起啊哈。所以我也不用他的 logo 了哈，那我也不用他的那个所谓的那个旗帜啦，所以就把他的那个宪法撕了一张下来哈。他的宪法其实是错误连篇的哈，错误连篇的哈。光看第一页就可以看到第二条哈，中华民国之主权属于全体国民，全世界只有他啦，所以他说哈，四海都有中国人，所以四海都是他们的主权，对不对？那不对哈，这很奇怪的，这就奇怪哈。全世界没有那个主权在民的啦，像美国他的主权在哪里？在州政府，在州政府，不是在人民，人民不用有主权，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当皇帝，他们是每个人都是皇帝，其实是每个人都是土匪，走到地上有主权，今天走路来比你们台湾说，这台湾就变他的了，他们的想法就是，这是他们的逻辑。所以我们就这课简单要来给各位把那个国民党给我们的那个垃圾把它倒掉，该淡掉哈。大日本帝国哈，你也当去查哈，大家都可以去查证哈。我们的维基文库上面那个都有写得很清楚哈。它的国号，英文的国号叫做 The Empire of Japan， 哈 ，The Empire of Japan 哈。然后它是在1889年，明治的22年2月11号，啊，那个日期不重要了哈。可是你要知道年代哈。那个他们施行的宪法叫做明治宪法，或者是称为帝国宪法，相对于现行的日本国的宪法被称为旧宪法，也称为战前宪法。好，那值得注意的时候哈，就是我们这部宪法的名称上面有大日本帝国，包括各位手中在1895年下关条约的时候哈，也叫做马关条约哈，你们可以清楚看到的是大日本帝国，好，是大日本帝国哈。那个下关条约，那个当初签署啊，那个签署条约的那个地方啊，春帆楼现在都还在，现在还有在营运啊。大家若有去日本佚佗的时候，会当去看，还有临摹本当初的马关条约的那个临摹，哦，用同款的纸，只是讲不是正本，正本已经去天皇的那里啊，就他们那个宫内省那边收走哈，因为那是正式的合约，真实的合约现在还是有效啊，现在还是有效哈。啊，大家可以去看，上面是写大日本帝国，一开始开宗明义就跟你讲是大日本帝国皇帝跟大清帝国皇帝之间的交割关系，不是国与国，是皇帝对皇帝哈。那个我们大日本帝国的条文一共有7章，有7个章节哈，一共有76条，76条。中华民国宪法一共有189条，哦，187条啊。那修宪到现在一共修了12次。然后现在也不是国家，为什么不是国家？因为我们台湾人根本不，他们的总统是我们台湾人选出来的。那台湾人是不是中华民国的人？没有哈。中华民国在1911年的时候建制的时候，在他们的民国17年、11年的时候，分别都有那个草案啊，或者是颁布了哈。直到民国35年的时候，他们正式行宪哈。行宪之后，第一个被 fire 掉的总统是谁？蒋介石。他只当了1年多，所以他就下野。为什么下野？因为哈，他当初在抗日作战的时候哈，我这个抗日我是比较不喜欢这样讲，我都是讲大东亚战争。在大东亚战争的时候，他是我们的抵抗方，
是我们的敌人，哈，然后他们常常都是杀自己的同胞，嫁祸给日本兵，好啊，要求国际介入，就这样子，好，他们当初的蒋介石是这样子做的，哈，所以很多人在说南京大屠杀，南京大屠杀确实是国共内战，其实是他们叫做那个清野壁垒，哈，就是讲啊，就国民党甲共产党，因一个讲要先安内攘外，一个先攘外再安内，好，他们就是这样子啊，然后。那个他们的那个南京市长把门关起来，不让那个南京市民逃难。那日本兵进去之后，他们还在鼓动大家造反，已经被压制下来的就不能造反了哈。结果他们那个国民党的先屠杀共产党，好啊，然后在我们日本大日本帝国的兵进去之后，他还在鼓动作乱，还在杀平民，他们在杀平民，在抢劫，趁乱打劫。那我们大日本帝国进去，我们的兵进去之后哈，我们其实没有对他们做很大的一个动作，除了说那个压制之外哈，有一部分是确实有杀哈，可是杀的部分不是是因为他们违反战争法，里面都一大堆土匪在那边作乱，当然要压制啊哈，那所以南京大屠杀死了300,000人啊，那是骗人的数据啊，因为南京是当初没有那么多人，这第一点，他只有20几万人，那跑了一部分哈。然后又被那个国民党杀掉一大部分，那我们日本兵进去的时候做压制的动作，可能又也死了一部分，当然有杀了，不能说完全没有杀，有杀，可是没有那么多人，所以日本政府很多到现在都不承认南京大屠杀，为什么？30万人怎么编的？应该那个也做虾瓜，那个也做不知道四几百当的骨头哈，弄个粗起来，那个嘛拢省了哈。然后很简单的一个东西啦，真简单一个物件啊。大清帝国当初没有行宪，当初没有行宪，所以他们没有做人口调查、人口普查，做那个户口名铺起来，所以他到底死了多少万人，他自己也不知道，他没有名册。那我们当初228的时代，咱台湾人叫中国人过来家屠杀的心，弄弄死偌济，我可以很清楚跟各位讲啊，158,000多人啊，158,800几人啊。郝柏村讲啊，只有1,000人啦吼，其实不是啦，唔那1,000人啦，因为我们当初大日本帝国时代吼，咱即摆拢会当摕到迄个啊，做迄个台湾的身份证，日本时代的户籍登本嘛吼，表示讲在日本帝国的时阵，都已经把咱当作一个国民啊，纳入他的财产，是安尼要把咱做户口，表示咱是天皇的人啊，就是安尼啊，所以爱该记录起来，这是我的人呢，我的人若受了损害，还是讲去对一个国家，我都爱要求我当地的啊做迄、那个。迄、那个驻外代表、驻外的领事吼，去甲保护，伊若出代志，先我来甲保护。即拢咱台伊甲人当作财产，啊，中国人敢有命敢有值钱？无值钱吼，不值钱啊吼。所以南京大屠杀后来没有赔偿，为什么？因为第一个啦吼，他不值钱啊，中国人这命无值钱，这是错误的讲法啦，因为他们根本拿不出数据啊，他到底死了多少人？他们根本没有照户口啊。那到多少人是国共那个国共在清野壁垒的时候，因在咧清党嘛，国民党咧清党，因当初时的共产党，包括毛泽东，包括周恩来，拢伫国民党内底啊。啊，因迄时阵就开始咧分裂啦，迄时阵就开始分裂啦。啊，国民党太过共产党诶，啊，因为咱的日本兵，哦，都多迄个时间去，迄拢算咱的安尼啦，哦，只是安尼算啦。啊，个咱个当对另外一个有两个事件可以做的取得佐证，这是全世界都知道的事情。一个叫做湖南长沙文熙大火，好，啊，咱迄个啊，做咱的日本兵，因为迄个天候的关系吼，慢了3天，慢3天，啊，未到，结果长沙城被那个国民党封起来，好，叫伊封城，啊，然后放火甲烧死20几万人，这个啊，做蒋介石叫人下命令叫人去烧的，烧死20几万人，啊，结果本来是要嫁祸给那个日本兵。啊，因为天皇的关系，咱大日本帝国的兵伤蛮高，结果因那边的记者，外国的记者来讲，阿泰，日本兵还未到，咱会倒火啊吼，咱会倒火啊吼。尾伊安那讲呢？我们在做焦土政策，我们宁愿把那个物资给烧掉，都不可以拿给日本兵。哦，嫁祸成功的叫做南京大屠杀，嫁祸失败的叫做长沙文熙大火。哦，这个这第一点嘛，第二点大家可能冇听过哈。黄河溃堤事件，好、哦，还有花园口黄河溃堤事件，这类事件哈、哦，一开始就死80几万人啊，好、哦，80几万人，整个那个黄河流域泛滥，啊，后续还造成中国饥荒7年，7年的饥荒，
哦，咱大家拢因迄时阵因国共内战了吼，蒋介石啊走来伫咱台湾遮咧避吼，啊，迄边，咱就咧讲啊，迄、那个共产党迄边吼，拢咧食树皮，吼、哦、啊因，迄、那个毛泽东讲咱这边咧食香蕉皮，吼、哦，互相拢咧攻击啦，毋过属于因咧食树皮，啊因咧食树皮是啥物人造成诶？毋是共产党造成诶吼、哦，是你蒋介石啊去甲人迄个做迄个黄河港炸体，让他们七年。都是饥荒，无水好压啊，啊，所以无法度好修行啊，哦，这个就是事实嘛。啊，为什么中国人会那么讨厌蒋介石？他在1945年是在战胜方这一边呢。因正照正常来讲，伊真有功劳啊。啊，是安那中国人无爱爱，因这种代志做伤济啊。吼、哦，他打自己人最厉害，他的武器是来杀自己的同胞，然后嫁祸给日本兵，然后要求国际赶快介入，就这样子而已、啊。中国兵哪会减？没减。招龙年啦，或者招龙年啦吼，讲了伤硬吼，那个回归正题啦吼。迄、那个一在1889年的时候哈，日本帝国，我要跟各位我破这两张出来，是要给大家清楚的看一下这个整个的关系点哈。日本帝国，日本议会那边哈，成立那个帝国宪法本文，天皇，好那时候是明治天皇。有没有直接在上面签署？没有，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这是你人民的东西，好，那天皇签他自己的东西，叫做诏书，好，天皇签下诏书，同意这一个宪法实施，所以诏书的效力比日本大日本帝国的宪法还高还是低？还高，对。那我们台湾当初大家都知道哈，在1945年的4月1号，有没有因为修宪而加入日本国？没有，是因为天皇诏书，这叫做恩典啊！哈、哦，天皇给咱稳定，给咱当作咱已经是因的人啊，而且户口嘛已经拢给你铺扎好势啊！哦，大家人拢有口罩啊！哦啊，咱的啊做土地一出一村拢给你清查好势，对是地界拢给你分好啊，都跟你分清楚了。哦，所以这个所在啊，够给你参战权，够参政权。哦，我们可以看到那后面有诏书的那个临摹本嘛？哈、哦，那你当去遐看。我们已经被视为那个宪法所延伸的内地延伸之地，但这个时候就已经被行宪。台湾从古到今，第一个能够在台湾行宪的就是这个哈帝国宪法，不是现在的大日本，不是现在的小日本宪法哈。我要来讲小日本，可能他等下安倍晋三也下不会搞完美哈。不过这事实啦，不过搞到未歹，他跟我们不错哈。所以大家可以知道一个观念哈。天皇的诏书效力高于帝国宪法本文。好，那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哈，一共有7章了哈。它我们最重要的一点，我们目前的阶段啊，那个有因为资料太多了哈，这一部分我上次有发，这次我就没有发哈。大家可以看到哈，第一条是写到天皇的主权，好，那第四条写到什么？统治大权。一个叫做主权所有权，一个叫做主权管理权，好，所以第一条跟第四条是不一样的哈。然后还有第11条叫做统帅大权，是战争的时候，他也是最大的原则，所以他拥有所有的权利，好，他叫做当初我们大日本帝国叫做绝对君主制，修宪之后就不是绝对君主制，叫做二维君主制，好，这是大家要稍微区分一下哈。那天皇拥有所有的权利。他可以向全世界任何地方宣战，只要跟他，没有尊敬他的哈、哦，那个他就可以宣战。那人民可不可以抵制他？可以。帝国议会拥有财政权，天皇你是向谁宣战？你要建制海军、建制买那个军舰，都要经过帝国议会批准，把钱给你，国库的钱给你，你才可以去做，哦、不然的话不行。好、哦，我讲个故事。当初明治天皇在建制海军的时候。因为那时候，清帝国那边已经开始在建北洋海军了，所以大日本帝国的明治天皇，他也很急迫，他不希望看到中国的海军来到他们家的门口，在那边耀武扬威，所以说我们大日本帝国必须要建制海军，那就像那个英国买的第一艘那个战舰叫做吉野号，那当初过之吉野号，因为那日本国啊，那时候那个蓬勃发展，可是有做了很多建设，建设了贵淘去啊，哈，伤紧啊，变成那个税制已经很重了啊，所以他们内阁说，这天皇啊，我们那个
买这个是好了，可是我们那个已经没有钱了，已经没钱了，没钱了要怎么办？那个天王就说，没关系，没钱没关系，对，现在开始我一天吃两顿就好了，我减吃一顿，我不吃饭了，不吃饭了，天王不吃饭了。为什么不吃饭？因为他没有钱，钱是谁在谁手上？在帝国议会手上。那帝国议会就是回去跟那些帝国议员讲，我们天皇不吃饭了，他也要买吉野号。啊，结果齁，这就是羞辱那个天皇，在羞辱人民，天皇在羞辱人民，因为财政大权是在人民手上，他已经决定要买购置海军的那个重要的那个吉野号，可是钱是在人民手上，那人民可以不给他钱，一开始是不给的，后来就好吧，那就给你好了，给你好了，就给了，就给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出来，这边那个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写得很清楚，天皇拥有绝对的权力，可是就是没有财政权，财政权是在人民手中。那现在的日本国宪法跟大日本帝国是什么关系？它是依据大日本，现在的日本国宪法是依据大日本帝国旧宪法第73条，就是我们刚刚可以看到的，就是在补则那个地方，回去的时候大家可以找维基百科去看那个大日本帝国宪法第73条，根据大日本帝国 The Empire of Japan， 我把它分得很清楚，旧的宪法规定修改成为新的日本国宪法。那日本国宪法做成之前，天皇他按照那个下关条约有一个，我给各位的资料有故意有写，把那个地方做那个黑色把它给放大就地踏勘，下关条约的时候也是就地踏勘交割那天皇在1946年的那个年初，为了这个草案已经施行，所以他那个日本国已经要脱离大日本帝国，所以他就去亲自的去行幸，他们叫做行幸。那个行就是行走的行，幸运的幸，行幸。我们这个关键字大家可以去查一下，天皇行幸跟谁跟谁交割？天皇跟天皇自己交割，二为君主制的天皇跟绝对君主制的天皇交割。大家这个都有历史事件，都有法律上的含义的。所以根据这个部分，跟那个日本国的宪法第98条，这边有写，在大日本帝国宪法前所提成的法令，与新宪法相违背的内容，那个如果相违背的时候，大日本帝国同时失效。另外一个解释的方式就是说，只要没违反到新宪法的内容，古宪法有效吗？有效。所以大日本帝国宪法有没有被废除？没有。一个国家的宪法都还在，那国家还存不存在？还存在哦，还存在。我们可以看到哦，台语有一句话叫做“新的不设，旧的不变”。新旧相冲突，以新的为主日本的宪法也是源自于大日本帝国的修宪案，不是制宪案哦，修宪案第73条的修宪案，所以大日本帝国还存在的这是日本国的宪法这边有上面有写那个大日本帝国宪法第73条规定，由帝国议会表决批准大日本帝国宪法的修正案，在此公布。公布什么？新的，这是目前的宪法那是在那个1946年战后了战后1946年的11月3号公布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新宪法是由旧宪法修正而得，不是制宪而得亡国才需要制宪，重新建国才需要制宪。那大日本帝国有没有灭亡？没有这是新日本的最后宪法日本国的宪法它上面有写消除因为政府的行为而为了避免为了避免战后宣布主权属于国民，这里的主权属于国民有没有像中华民国的主权？没有这个部分的主权是只有在宪法规定的主权管理权，没有主权所有权没有主权所有权。其实中华民国一开始建制的时候，他们那个辛亥革命的时候，大家还记不记得辛亥革命之后各省怎么样？纷纷独立，有没有听过这一点？
哦，有听过哈，这是确实的。原本一开始哈是不需要革命的，一开始他们戊戌变法，康有为他们哈，甲因老师啦哈，翁什么翁同龢哈，因是希望讲大清帝国比照这个大日本帝国哈的方式，做一个叫做君主立宪制，让人民有法度好去参与政治。啊，结果因不爱哈，啊，因嘛是少数人统治多数人，啊，用一挂利益高挂，好啊，然后让整个政治腐败，啊，政治腐败，人民没有钱，他就没有办法去推翻这个政府，啊，恶性循环，啊，搞到最后人民逼不得，不革命不行了，或者是你国际之间没有介入不行了，他才愿意稍微放一点资源给你，哈，啊，不然都是因你不懂哈，那个大势已去哈，啊，今嘛。中华民国来你家嘛是少数人统治多数人，啊，甲咱教讲咱唔是台湾，咱台湾人就是中国人。其实咱台湾人吼，咱有国家，咱的国家只是向进口尔，嘴向暗起来，因为天皇伫咧新日本那边吼，向软禁底下，被软禁在日本国里面，他没有名气宣誓权。可是我们没有，他没有写到我们，因为我们不是天皇嘛，我们都不是天皇，我们是皇民。那我们可不可以宣誓说我们的大日本帝国还在？当然还在。为什么不在？土地也在，人民也在，只是可能世界头壳已经小可混混安尼，小可已经戆戆安尼哈。我们现在要把那个这个整个法治上的观念哦，导正回来。其实我们台湾人有国家，不需要独立，就已经有国家了。我们的国家叫做大日本帝国，被压制到现在，好，被压制到现在哈。那新日本的那个宪法一共有11章，103条哈。他们修宪后的日本宪法重点在于第九条的放弃宣战权，好，放弃宣战权，啊，个迄个增加迄个西方，迄个也做自由平等观念，跟男女平权，好像以前查某人是无多好参政哈，因尾啊，即嘛拢甲改过哈。我来讲这个关系哈，整个那个咱的也做大日本帝国，加迄个宪法，加迄个新日本的宪法，加咱台湾平和。诶，主权的关系哈。1890年哈，大日本帝国宪法实施，好，这对啊，这古早严加禁安的啦。我照那个年表下去排。1895年的时阵，下关条约，台澎群岛永久割让于大日本天皇，哦，是伫天皇的手头。啊，1895年到1915年的西来安事件哈，拢总有20多年的时间。因为下关条约它割让的台湾是什么？是什么台湾？三分之一的土地，哈，都是迄个西半部的六个屯垦区，哪个屯垦区呢？其他三分之二东中部跟那个东半部，拍摄迄是原住民的地方，都是原住民的地方，哈，迄是原住民的所在。结果他交割了台湾不完全，所以他花了20年时间，也叫做文攻武赫啦，我们安尼讲啦，文攻武赫啦。他有没有打？还是有打？啊，有没有通婚？有通婚。他们用什么通？因甲因日本的一寡查甫囡仔、少年的派来伫台湾，甲咱结婚，借由通婚，所以他特别喜欢谁？特别喜欢我们台湾的贵族。好，这二十年时间是那个融合期。好，他们派了很多的男生也有，女生也有，有去做因的新妇嘛，有去做因的囝婿。好，不是一面倒，像中华民国因的全部拢派查甫来哈，食咱台湾人查甫囡仔的亏哈，这是比较阿爸哈。啊，开启10多年的时间，好啊。经过战争的部分，一共杀了多少人？20000人，台南蛮人，好，接近20000人左右，哈，应该说征台占领20年战争，开启10多年的时间，台南那里20000人，那是因为他们有的人会反抗嘛，不爱嘛，哈，有的人会反抗嘛。那228事件的时候，21军开来台湾的时候，8天杀了我们多少人？150000人。我们的州族，在我们阿里山那边，我住嘉义哈，我们阿里山那边，他直接开进去，灭了两个村子。原本有五大部落哈，他们我们现在在维基百科上面，你如果查询州族的话哈，你可以看得到他们有一个叫做20世纪的二级，好，造成他们的那个族群那个族长爵士。其实不是的，那个二级的是228事件的21军，开进去，用迄个做迄个炮咧拍，用迄个手榴弹咧拍，用机关枪咧扫，屠灭了两个村庄。所以我们在14族的原住民里面，目前14族的原住民里面，在达邦部落那边
有一个特别一个228事件的纪念碑，其他地方没有，就只有达邦那边，因为周族当初因为他们人高马大，那个我们从那个阿里山 那首歌就知道了，那边的人因为更早之前他们有跟荷兰人有那个血统，所以他们轮廓很深很漂亮啊，体格很好啊，然后也不太会生病啊，不太会生病，他们说有二级啊，很奇怪。他们花了那个日本人花了20年时间杀掉我们20000人，国民党用8天的时间杀掉我们150000人啊，国民党来这边教育我们，日本人都一直在欺压我们啊，结果才死了20000啊，国民党抬走我班呢，北港抬走我班，伊抬够较济，竟然唔敢讲吼，伊唔去讲遮，伊去讲人，迄个啊，就因为那个真台战役杀掉我们20000人的部分吼，这个军事时期啦，伫咧1895年到1915年，20年的时间是军政时期。过来1915年到1945年的3月31号，都是迄个啊，就天皇诏书颁布之前吼，台澎群岛皇民化，吼，都是互咱学日本话。哦，予咱学穿日本衫，啊，教咱日本的语言，予咱文化，给我们文化，哈，让我们脱离野蛮。因为更加早前，哈，伫咧西拉那个牡丹社事件，甲做迄个南甲之盟事件，哈，南加之盟都是迄个啊，做尤利泽号，哈，事件的时候，我们台湾是海盗啊，因为有人海难来到台湾的时候，我们都是跟人家抢劫，那种人抢劫哈，这有闲咱再搁讲啦，哈。啊，所以是日本经由皇民化给我们教育，好，那让我们学习近代整个亚洲最先进的文化、最先进的工业技术。因为日本是第一个经过那个工业革命的，他们是有去接受工业革命的先进国家。好，啊，咱学是这個，啊，大清帝国管台湾拢总200多年了哈，200几档哈，有没有让我们变成他们的人民？没有哈，在南甲之盟的时候，美国对我们台湾族直接宣战。大清帝国他们那边说，生番拒我于化外，法与不法，为贵国制裁之。啊，意思来讲哈，咱台湾的原住民伊管袂着，文化所不及啊，要怕唔怕，宰恁怕。他有没有为我们台湾人而战？清帝国中国人有没有为我们台湾人而战？没有。所以南甲之盟，美国就直接打台湾族，那结果被台湾族打回去。所以其实不是，这个有一个故事啦，他们当初美国海军因为清帝国他们那边已经放弃保卫这块土地的权利了嘛，所以美国海军直接派来这边向原住民宣战。那原住民手上的武器是什么武器？长矛啊，弓箭啊，酒桃啊，那个剪碟啊，都是一些原始武器啦。那他们手上拿的是毛瑟步枪。那因为美国人他们有一个叫做骑士精神，好，那捌看过迄个那个美国的西部片有没有？两个牛仔在对决的时候，一个有枪，一个没有枪的时候，怎么对决？当然是没有办法对决嘛。你没有枪，我拿枪给你，拿枪给你，这样叫做平等，大家都在平等的力量之下哈。看后文派文啊，那就是小型战争啊。那他们手上拿毛瑟步枪，敢不敢打我们的原住民？其实是羞然啦，唔敢跟咱拍啦，那后来就算了啦，反正都那个都是原住民，那不要打好了。后来就签了一个叫做南甲之盟，哦，南甲之盟谁战败了？美国战败哈，美国被原住民打败哈，被我们台湾族打败。可是重点来了，整个事件就是为了要签署一个处理模式，后边它上面就有规定。那南甲之盟现在在屏东出火那个地方哈，我们。大家去屏东佚佗的时候，去那里看那个南甲之盟的纪念碑，现在都还在，好，这边还在嘞。去那边看哈，规定以后遇到船难，当台湾家一定要给安吉啊，拿红旗表示说你遇到船难，那我们就保护你，把你送到台湾的西半部这边，让你获得比较好的一些援助，这样子哈。可是到了过过五六当，过过六当牡丹社事件，琉球的人民哈，赶快遇到船难，轰胎了哈。去用台来伫咧咱牡丹社的外海遐，搁去用抢劫，好，搁用抢劫。那这一次日本，他就要求清帝国你要处理，你爱甲我赔偿，你是安那恁的人，恁台湾的人，恁清帝国台湾的人是安那甲阮安尼抢，甲阮安抢劫，无甲阮补助。结果迄个毛长西吼，因迄个清帝国的那个总理的那个吏部大臣吼，叫做毛长西，他写了一个正式公文，赶快一字不改，
侵犯既我于化外，哎，生番既我于化外，你讲侵犯啦哈，既我于化外，法与不法为贵国之财之，赶快过来。所以清帝国两届给咱放弃，他在国际上不为台湾人而战，所以他两次包括南甲之盟，包括牡丹社事件，都不把台湾人当成他的国民，这个在国际上的认定有没有认定说他已经放弃台湾的所谓的主权？他不拒绝承认嘛，对不对？他拒绝承认，确实哈，确实拒绝承认哈，又偏离话题了哈。国共都当然哈。那在1945年的4月1号，大日本帝国天皇诏书让台澎群岛人民拥有参战权与参政权。如果没有效忠天皇的话，他敢把武器拿给你吗？哦，他会打你哈，他会打你哈。如果他没有效忠于你哈，就像那个两个牛仔哈，你拿枪给他，他会为你而战吗？他会打你啊，哦，那是为了要跟你打仗，哦，如果没有效忠于你，你就不能把武器拿给他，因为他会造反。他其实不叫造反，他就会打你啊，他会把你打回去，所以他确定台湾人已经全部皇民化了，然后也归顺大日本帝国，也知道他的国家叫做大日本帝国，所以他很敢把参政权给我们台湾的人民。啊，当初的参政权有三个贵族院，有五个众议院，啊，这个都有哈。那从四月一号之前，我们这个四月一号是很重要的啊，这行宪，我们台湾的行宪纪念日啊，真正的行宪纪念日。四月一号之前，大日本，哎，我们大日本帝国台湾的那个总督府，总督是谁派任？天皇派任。为什么？因为他还没行宪，还没行宪就是大日本帝国的天皇所派任，行宪之后就是大日本帝国的内阁所派任，啊，这个要很清楚哦，哈，行宪之后就是内地延伸嘛，内地延伸的话，那我们这里就是他的那个日本国的地方嘛，算是大日本帝国内阁的地方嘛。所以我们的官制在四月一号 就必须由日本国的内阁派任，哦，我要讲这个很重要哦，这个就是牵涉到旧金山和平条约的时候，他所谓的放弃台湾就是放弃这个东西，就是大日本帝国台湾总督府的官制，以及放弃这个官制而已啊。可是这个官制在什么时候被消灭？1945年的10月25号，他们说了这个光复纪念日，光复纪念的10月25号，光复纪念的时候，这个地方被陈仪所解散，违法解散，其实是不能解散的，结果他把它解散。解散之后，宪世报来了，4年之后，哦，那个民国38年，1949年的时候，中国蒋介石他被政变成功，结果他逃难回来这边，那他能不能归化成台湾人？不行，哦，因为他那个行宪机关已经被他瓦解了。好，被他已经解散了，所以他连规划的机会都没有，所以到现在中华民国不是国家，台湾人也没有国家，因为他已经被解散，还没处理，所以我们台湾民政府就是按照整个法制一步一步的再把我们自己的国家找回来。好，其实我们国家没有灭亡，没有灭亡。再来就是1945年的8月15号，大日本帝国投降。好，那美国军事占领日本琉球还有台湾群岛，哦，有分成三个军政府，分成三个军政府下去做了，哦，那台澎群岛是因为麦克阿瑟一号普通命令由蒋介石指派陈仪代管，哦，再来1945年的10月25号，大日本帝国总督府被蒋介石解散，哦，再来1946年的年初，哦，日本国政体草泥修宪，啊，草泥修宪，大日本帝国天皇巡幸日本国政体，亲自就地踏勘日本国政体的领土范围，所以伊爱去知影讲，这伊的领域里面，啊，日本国的领域到底哪些部分要切割出去的，在整个法制上要切割出去，所以他亲自行幸。为什么要他亲自行幸？因为战败了，没有官可以派，战败了哈，那个天皇已经被架空，啊，他已经没有官可以派，啊，所以伊只有自己去。好，一个人好，然后去就地踏勘，跟人家做交割啦，高挂，就是马关条约得令出逃几分的就地踏勘，好，赶快的意思哈。那在法律上是有那个确定那个整个
那个领土范围的那个效益哈，所以他自己去就地踏勘，跟人家交割，跟谁交割？自己跟自己交割。好，大日本帝国的天皇跟日本国的天皇交割。好，啊，其实是同一个人，事实上是同一个人，可是，在法制上不同一个，不同一个。有规定说一个皇帝下面可以拥有几个国家吗？没有。大家都知道，大英女皇，对不对？她是英国的女皇，对不对？对，那英国是什么制？君主立宪制。那加拿大呢？他的女皇是谁？也是英女皇。好，那是他也是君主立宪制哈。那他们有没有民主？哦，所以我们台湾人对那个民主跟独立哈两个字都搞不清楚哈。其实这在法律上是有效益的哈。那个当初的美国就是脱离大英，就是脱离英国独立。成一个国家，那独立之后，两个国家又签订巴黎合约。那个巴黎合约是确定什么东西？独立之后两个国家的关系。所以自从美国跟英国打了独立战争之后，美国做的任何的决定，英国有没有挺他？都挺他，包括他最近哈，哎，要回来亚洲，重返亚洲哈。那个我们在那个英女皇把那个新加坡的那个军港哈。就给他，哎，你们没有听错哦，新加坡是华人国家嘛，对不对？没有说他是华人国家，可是他主权在谁身上？他对谁效忠？对英女皇效忠。英女皇有几个国家？54个国家，澳洲、纽西兰、加拿大，这很大块哈，包括印度的主权，哈，印度也是主权效忠英女皇，哈，54个国家效忠英女皇。啊，所以天皇现在有几个国家，两个国家哈。从1946年的11月3号之后，一个叫做日本国，对他二为效忠；一个叫做大日本帝国，因为战败到现在都没有处理哈，都是安内。那1946年的11月3号，日本国天皇签署同意，日本国修宪架构，日本国正式脱离大日本帝国的政体，有没有包括台湾、澎湖？有没有包括琉球？没有，哦，没有，因为天皇没有去踏勘，所以日本国的修宪架构里面，新的宪法架构里面没有在琉球跟台湾实施。好，那1949年的10月初，代理的政府流亡，然后他现在在这个地方是因为内战未结束状态，啊，赖在台湾不走，因为草头啊，哈，蒋介石够卡拜。蒋介石再怎么不人道哈，他还是美国的盟军呐，啊。那台湾人再怎么样的和蔼可亲，还台湾人再怎样的和善哈，他都把我们当成敌人。为什么？确实是这样子哈，确实是因为我们是跟他当初打仗还没有结束的，我们没有跟他签署任何条约，签署1952年4月28号的旧金山和平条约是日本国总理，不是大日本帝国总理。啊，只有哪里有效？只有日本国有效。啊，所以1952年的4月28号签署旧金山和平条约之后，还有两个兄弟还没有被释放，一个叫做琉球，一个叫做台湾。琉球是什么时候才获得自由的？1972年的5月15号，最近我们有去嘛？大家有看到哈？我们去庆祝他那个获得主权，其实不叫做主权重返啊，其实不叫重返啊。因为琉球如果要主权重返，他必须要回到大日本帝国的领土范围里面，而不是编入日本国的琉球那个冲绳县。结果他编入日本国的琉球县，日本国是什么？日本国？日本国是联合国的日本国。联合国是什么国？联合国是压制大日本帝国的国家。所以日本国是什么？叛国。确实。可是没有这么做，没有办法，好，没有办法哈。伊那不安尼走不到，因为大日本帝国战败，没有钱可以赔偿，无钱好赔。天皇怕个啥物呢？啥物程度呢？三顿食饭完。战败的时候，我们天皇是没有任何的资产可以赔偿，无钱好赔。我都像大清帝国安尼啊，我凊彩挂一下迄个殖民地哈，互你去做战争债。咱无啊，有没有矿产？日本国有没有矿产？没有矿产，现在有了哈，
海南群岛、哦、南海群岛那边、啊、好多油、啊、听说是那个全世界第二高的那个石油蕴藏量啊，还有一个比波斯湾，波斯湾那边是世界上最高的蕴藏量嘛、哦、第二个是我们那边，我们家都还没有开发、哦、他们还有一种东西他们没有的，他们的油是在沙漠嘛，我们的油是在海底，我们的海底还有的油上方还有一层可燃冰啊，可燃冰大家听有无？甲烷，因为的水压还有温度够冷，直接它那个细菌吃完之后，它直接出来的甲烷直接凝结成晶体，在海床上结成一层叫做可燃冰的。所以我们那边的资源是比波斯湾，虽然石油蕴藏量是全世界第二，可是跟那个可燃冰加起来是全世界第一啊。那现在有没有东西可以赔了？可不可以坐下来谈了？我们不要当你可不可以？可以啊、哦。其实如果没有控美案的话，我们台湾人必须要做多久的奴隶，你知道吗？99年，香港被那个鸦片战争，好、哦，他们因为鸦片战争的关系签订的那个租约，一共可以多久？99年，因为国际条约只能99，不能打超过100年。好、哦，那土地是叫做主权的一部分嘛？人民是不是？那人民是，那我们为什么要当他的奴隶？因为大日本帝国战败之后没有钱啊。日本人杀死美国大兵之后，有没有赔偿？我们台湾人没有赔偿，大日本帝国没有赔偿他们，他们被我们杀死多少人？48万人，伤害100多万人。那些钱谁要赔？战败的要赔，战败的赔。那我们没有钱可以赔，没有钱可以赔啊。所以我这边要跟大家讲啊，和平的可贵啊。一个国家不要轻言向世界任何地方宣战，好，不要跟人家战争，好，绝对不要跟人家战争啊！如果真的不得已战争的话，一定要打赢，打输的话就要当奴隶99年，好，如果没有控美案的话，哈，我们必须要当99年。那我们控美案去把他，因为人权的关系，我们没有国籍去跟他控告，控告完之后整个解密嘛，所以我们可以提早释放，可是。条件就是，那你们自己要成立民政府，啊，你们自己要按照琉球模式成立民政府。本来咱台湾人啊，替人做战争债哈，要赔偿99年，要当99年的奴隶哈。然后1952年的4月28号，就是那和平条约签署，日本国的吉田茂放弃大日本帝国的台澎群岛主权，这叫片面切割了哈，它叫做悬空割让。悬空割让，你大家可以看一下手中的那个马关条约哈，你们有没有看到一个国家放弃，一个国家接收，有没有？那日本国只是放弃，那放弃什么东西？放弃那个10月25号，因为那个1945年4月1号之后，台湾的总督必须由日本国所派任，结果因为他独立出去了，台湾的总督府可不可以？让他派任不行了，因为他自己要独立出去了。好，然后还有一个关系，台湾总督府既然在1945年的10月20号被陈仪解散，那在1952年的时候，可以在条约上面写下说他放弃一个已经不存在的东西吗？不行，所以他只能用形容的方式，我放弃台湾主权的权利，可是他还有保留义务，什么义务？天皇对台湾的义务。好，那话说回来。他有资格代替整个大日本国吗？没有、哦、他所以签署和平条约是大日本帝国的日本国的那个区域，好，只有那个区域而已、啊、好，只有那个区域、啊、所以日本国政府自治于大日本帝国之外，所以我们常常在用骗、啊、骗说日本已经放弃台湾了，是什么日本放弃台湾、啊、是日本国政府放弃台湾还是大日本帝国？是日本国、啊，是日本国、哦、他签署就在和平条约的时候，还有两个兄弟还没有获得释放，一个除了我们台湾，还有一个叫琉球。如果说他有代表整个大日本帝国的那个首相的话，那琉球算不算？为什么琉球到1972年才会获得释放？确实，好，这是卡西雷哈，因为他的国家已经在1946年已经先脱离出去，然后再加入联合国叛国哈，叛国哈。也有一个人收他一块钱、啊、叫他对那个天皇那个叛国行为要负责，收一块就好了、啊、开玩笑的啦、啊、
所以咱对这个大日本帝国甲日本国的宪法书内底吼，看出台湾朋友群岛这个甲因的关系啊。大日本帝国，伊的名称叫做大日本帝国 ，The Empire of Japan， 好，战败可是没有灭国，对不对？对，好。在大日本帝国宪法因为战败被占领者压制，有没有被取消？没有。如果被取消的话，那日本国的宪法是按照大日本帝国73条修宪而来，那他还在不在？一张旗啊，筋都已经向骨断啊，叶啊还佫青青，对不？安尼敢有迄张旗啊，敢要活的？你看是青青尔，无代表伊活的哈。迄张已经死啊哈，筋无去就无啊。啊，筋有无去不？没有哈，根还在哈。所以他们是修宪案，不是制宪案。好，大家要清楚这一点。台澎群岛没有因为任何有效文件，包括旧金山和平条约，哈，脱离大日本帝国架构。我们只是被日本国放弃台湾总督府的官制。因为为什么要这样子写？刚刚有讲过哈，1945年的10月25号，陈仪的军队上来的时候在那个中山堂那个地方办理交割之后，把他给瓦解，把它给解散。那解散的东西，那个架构已经不在了哈，所以在1952年的条约上面不能写不存在的东西啊，所以他只好悬空割让，讲啊，这个官职我不在了，管了，放弃啊，就放弃啊。结果被国民党提来骗讲哈，我们已经脱离日本了哈。是什么日本？两个日本呢？是被日本国放弃，不代表官制放弃，不代表大日本帝国天皇有放弃你任何东西。你大家可以看旧山和平条约哪个地方写上 empire， 没有，没有哈。所以就算旧山和平条约，他放弃的是台湾总督府的公制派任权，就这么简单，就这么简单。啊，咱台湾人强，世界讲唔讲哈？包括迄个啊，做蔡东英教授，多阮隔壁尔，我顶下讲我听，是个小坑者呀，册读一半，教一半，这袂使哦。阿伯，咱来教正确的哈。日本确实是先已经脱离大日本帝国之后，再去签这个条约的。然后是日本国脱离大日本帝国架构，提早获得自由。为什么？因为他吃了两颗原子弹，全世界赦免他。啊，琉球为什么比我们台湾还早？因为当初的4月1号，同样是那一天，我们台湾行宪那一天哈，那个美国大兵那个攻打那个琉球，那死了1/3的人。1/3被那个美国的大兵杀掉，那时候登陆战打得很严重，包括年轻人，包括女生，包括老的，全部男女老幼全部都一起去打，全民皆兵。为什么？因为我们是皇民呢，因为我们是皇民呢。等到前面一个胖修来对，对吧？你要去尿胖王，不管是雄风还是攻风，一定都打你啊！为什么？因为我们这整个架构就跟那个蜂巢的架构是一样的。我们一个皇，那所有人都是他的皇民啊，就不是只有雄风会打你啊，攻风也打你，对不对？就是这样子啊。所以麦克阿瑟被在4月1号的时候，他受到很大的震撼。日本人这么会打，日本人全民皆兵，连女生都可以打，连女生都可以打，连那个小孩子哈，他有武器他都打你。所以他说好，那就让你们自治啦哈，让日本国一部分出来，然后你们去软禁那个天皇就好了，我们不要在这个地方。啊，那不会西逼黑俩就伊拉克国这样，我不要骗。好，当初的那个美国的那个麦克阿瑟回报回去给那个总统的时候，他说哦，哎，要让他们自己管理自己哈，给那个碧岩喜重郎哈，他就后来就找了碧岩喜重郎先修宪出来，你们脱离之后，那你们背叛国家，让你们去压制天皇。就交给你们管，那以后你们再加入联合国，我们是战胜方。台湾人只是笨而已，只是被人家迷惑说，咱是中国人安尼尔呢，还有人叛国呢？谁叛国？谁叛国？小日本。以后收他们每个国民收他们1块钱，赎罪，好不好？好啦。1972年5月15日，琉球民政府因为帝国台湾滚到比占领，吼、哦，啊无成立民政府，啊嘛无本土的政权，敢会当加入日本国，提早获得自由？有没有获得自由？其实是没有的啦。他现在是被谁代管？即马的琉球是靠日本所托管尔。啊，日本是啥物？日本是大日本帝国的敌方啊。
是联合国的日本国，哈、哦，大家要记哩哈、哦。所以大日本帝国的主要政体，即嘛存相。原本有三个兄弟啊，一个叫做日本国，一个叫做琉球王国，一个叫做台湾总督府。三个兄弟啊，去甲人战争，结果三个弟啊战败了，爱做奴才。大兄大日本帝国哈，唔、啊，迄、那个也做日本国哈、啊，因为去用木甲七三六平啊，所以讲好啦，你这做也无啦。啊！你唔免做奴隶来行钱哈，你去边啊休困哈，六可以做六当尔，叫当边啊休困。过过二十六当，琉球讲好啦，你这往那进前还拍甲密密麻麻吼，小可会做，不过即卖已经行了有够。啊，迄、那个第三哦，美国只有来轰炸台湾而已，有没有丢原子弹？没有，有没有来登陆战？没有，只有占领而已啦。他们派海军陆战队哈，这是我们那个第二支国旗啊，那个美国国旗旁边画一个台湾，那是当初。美国的海军陆战队登陆的时候拿的军旗，这是第一面旗帜，啊，这是第一个占领旗哈。所以，即马日本国脱离大日本帝国啊，吼，这个兄弟啊，吼，大兄已经出去啊，吼，已经落跑啊了，不爱做奴隶啊，老两个。到1972年的五月十五日时，二兄，吼，嘛落跑啊了，这间厝的户长村上，台湾。所以台湾现在是大日本帝国唯一的政体呢，是不是？按照这个家长的那个户长啊，户长啊，这个户长唯有上面好处，分配权，有这个分配权啦、啊，有这个好处啦、啊。啊，所以日本国我尾啊，甲分析哦，迄个安倍晋三听吼、啊，安倍晋三总要去找两个马歇尔的迄个首相吼、啊，伊讲吼，我们要回到大日本帝国，所以在4月27号，今年的4月27号，因啊，就日本那边。推出修宪案，他的修宪重点有三个：第一个，天皇主权效忠对象，起码不是哦，一修宪阿北完成啊哈，在那个1946年的10月3号之后，日本只是象征，日本天皇只是象征，他没有效忠哦，他没有效忠哦，他现在要效忠了。第二个，他先讲第一个啊，第一个是安那伊要来定，因为伊要去摸天皇的大腿哈，要认阿爸，要来认阿爸，是安那？因为是当然去皇帝会比较健康哈，想要回来抢那个，因为他们会讲日本语，但没晓啊，就差没。但可以哦，这上面一例在不？我们那原住民的同胞，你知道吗？这什么字？这是中国人不要的繁体字哎。所以我们还要这个，那人家已经丢到垃圾桶里面的垃圾吗？以后虽然呢、啊，我也是学这个了，没办法哈，因为我们是奴隶啊，人家丢什么东西给我们就吃什么。繁体字，哎，对对对，奴隶的隶书，对对对，金刚隶书就是奴隶在用的隶书哈，所以这种隶书体哈，以后不要学了，这个人家中国人都不要的垃圾哈，我们也把它拿去丢掉哈。以后我们学更先进的，我们学英文，学日文，我们学好的文化，我们不要去学中国文化，中国文化有什么好？我宁愿学我们台湾族的文化，我们台湾族还打赢美国嘞，对不对？只要没有文字啊，没关系，我们以后就学那个罗马拼音，学那个拉丁文字拼音，拉丁文字拼音比罗马拼音还要好，所以以后那个我们蒋教授，那个我们那个教育大臣呢，他可以做参考哈。我们学最新兴的东西，那保留我们自己母国的文化，保留我们自己母国的文化，然后追求进步，不要去吃人家不要的垃圾，这丢到中国人都已经用简体字啦，对不对？啊，越南当初也是用这种字哎。他也马上去丢掉了。现在的越南文字是用什么文字？用那个罗马拼音啊，对不对？那韩国之前也是用那个繁体字啊，对不对？日本也是、欸、他们在唐朝的时候也去学那个汉字啊，结果现在有没有在用？没有了，拿去丢掉了。为什么？那是野蛮民族，还在吃人肉哎、欸。他们一胎化，你知道吗？一胎化现在他们135个男生比100个女生呢。正常来讲，一个国家应该会比一啊，对不对？100比100才对啊。结果为什么会差了35% 不见了？那35% 的那个女生不见了，为什么？因为他们实施一胎化，然后他们重男轻女，然后如果是肚子里面是女胎的话，怎么样？那流产呢？流产就算了，还把那个胎儿拿去煮来吃哎。还去煮来吃哎、欸！三个礼拜前，在那个韩国那边海关那边查到一吨多的那个婴儿胶囊、欸，
没有听错，婴儿胶囊就是流产出来的那个胎儿拿去婴儿敷啊，当成纸盒车那个补那个胎盘素了。加了丢干吗？是吧？牛那个最近在讲的那个所谓的那个狂牛症，为什么？因为他把牛骨粉婴儿敷掺在牛的饲料，让因牛吃家己的肉，结果因的脑部变空洞，自己吃自己的细胞会变成脑部空洞，好、哦、啊，人一样啊，那纸盒车不要吃哈、哦，那东西不要吃哈、哦，那种东西是不好的东西哈、哦。所以，咱台湾后边，慢慢各用这种字啊哈，也不要再用这种字啦。这是目前啦、啊、哈、哦，我把抖音，我嘛是努力哈、哦，还没脱离哈，以后我要学更好的东西，我要学习更好的东西哈、哦。日本国琉球群岛。北方四岛、主岛、新南群岛均为大日本帝国台澎群岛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哦，现在我们当初那个中国那边呢、啊，都在说我们是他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那后来我们在那边讲课，人家他有在听呢、欸。他现在不讲神圣不可分割了、哦，他知道这是国际法上面有规定的东西啊，他不讲了。为什么不讲？因为如果说神圣不可分割的话，按照国际法，我们是大日本帝国的。他现在叫做核心利益啊，他现在对外讲说台湾。是中国的核心利益。什么叫核心利益？没有这个东西啊，自己在那边创造文字哈、啊，没有这回事。今晚我要跟你呛声，因为咱是大日本帝国唯一的政体，咱是大日本帝国唯一的一个家长哦。哎呀，兄弟啊，失散多年的兄弟哈、啊，哎呀，捡到当来哈、啊。日本国琉球八方树斗，这捡迄个啊，这俄罗斯捡起的哈、啊，主岛捡迄个啊，这南韩捡起的哈、啊，新南群岛均为大日本帝国台邦群岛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因为咱台湾是目前大日本帝国唯一的护长，啊、哦，本土台湾人是真正正港的日本人，纯正的大日本帝国的皇民，我们是皇民。噶只嘛，还搁伫咧政治人物内面咧做努力，得替大日本帝国行正经济。啊、哦，大兄二兄已经拢落跑啊，剩咱尔，那搁你还正经债吼，努力债吼。噶只嘛还无签署和平条约。旧金山和平条约，敢若对日本国有效尔，对琉球无效，对台湾嘛无效，敢毋是安尼？啊，若无是安那琉球，甲1972年才会转移托管，因为大日本帝国到现在没有赔钱，没有钱可以赔。可是现在我们家后院里面啊，全世界最高的能源哦，可以坐下来谈了。可是那个当这几年来哈、哦，我们已经还了67年的奴隶债哈。咱会当坐落来讲，恁当初是48万，恁还偌济？我赔你嘛，我赔你嘛，赔不够的，我们南海那边有资源。可是我们台湾人要不要继续当奴隶？不要了，咱无要做奴隶啊！好、哦，时间的问题，我讲一寡迄个其他啦。美国宪法迄个咱后边无要使用啦吼，只是讲有机会大家我们可以在高级班的时候哈，再大家分享一下哈。中华民国。蒙白，好、哦，中华民国，公元1912年到1949年，建都南京，好、哦，建都南京。啊，今嘛这个国家是什么国家？流亡国家。那他产生的总统，恁迄个啊，做今年5月20，迄个啊，做宣誓就职的迄个啊，迄什么人家算出来？台湾人嘞，奇怪。啊，伊宪法内面嘞，迄个规定的那个土地人民，为什么没有选他？17亿的人口没有选他当总统。结果由台湾人帮他选总统，那有没有算中国人的那个宪法架构里面的？没有啊，本身这场选举就已经违宪了。他找不中国人的人去帮他选，好、哦，然后他的主权有没有包括那个所谓的英共国，包括那个新疆的哈，还有包括蒙古的哈？那蒙古已经独立出去多久啊？哈，结果遐人敢有选举？哎、欸，你们爱提票号去算，算看嘛？你马英九会调无？什么叫咱台湾去算？唔对吼、哦！伊个国家拢总有，伊个宪法拢总187条条文吼、哦，12届的修宪案吼、哦，伫咧1949年寿终正寝啦吼。日本国诶，大日本帝国吼，总共七章76条。好、哦，美国的那个宪法也是7章而已啦。那这边弄了180几条，一个国家。不遵守宪法，你定那么多条有什么用？一点用都没有。所以，蒙巴尔的家哈，蒙巴尔的家哈，因真正的总统叫做啥物名？李宗仁呐、啊，李宗仁哈，伫咧国共内战失败的时阵哦，坐飞机到跑去伫咧美国啊啦，哦，啊
啊，蒋介石啥物？军事占领的那个，当初麦克阿瑟也命令让他委托代管的那个元帅啦，他是参谋总长啦。按照中华民国的宪法架构，总统不在，总统下野，由副总统代替。然后他们的副总统叫做李宗仁，已经那个代替取得那个总统的职衔嘛，对不对？他在流亡的话，那谁要主导整个中华民国？国民大会的林森主席。结果呢？什么时候才能到那参谋总长啊？对不对？国民大会之后，再来就是行政院院长、副院长、司法院院长、副院长啊，他们还有五权嘛，行政、立法、司法、考试、监察，全部轮完了，没有人要当的时候，拍谁？还轮不到国防部，因为他是国防部里面的参谋总长而已。哦，拍谁？第一大部叫做内政部。哦，内政部开始摆哈，摆干部也行，内政不要，那就外交。哦，外交部都不要，摆干怪国防。好，哦，国防部里面国防部长、副部长都不要的时候，才能轮到他。欸，那他凭什么叫做来这边叫做复行世事啊？因为他们叫做什么，你知道吗？党职转公职啊，因为他是中国国民党的总裁，所以直接就转任那个中华民国总统。哦，党职转公职了，最高境界哈，总管境界哈，所以叫做给盖酒哈。借用麦克一号、麦克阿瑟一号命令，延续代管，旧西还魂。哦，啊，咱阿辉伯啊哈，我党家好人直接选举哈，借壳上市哈，对台湾人罄竹难书的罪恶，啊，骗咱台湾人哈。骗咱台湾人三只小猪的那个选举哦，跟拐钱拐几档啊哈，叫伊囡仔拢去乌钱而已哈，这才真可恶哈。我来讲这个转型正义哈，转型正义就是迟来的正义哈，这是迟来正义。以后我这边有列了很多项啊，不那个高级班的时候我再做比较详细的介绍哈。这作者讲的迄个判例哈，包括迄个亚洲咱后边二一八，要来参考这个亚洲南韩的那个光州事件。啊，对这个也做国民党、民进党，台联出卖咱台湾人民族的迄个也做迄个一挂利益的时阵吼，因去挖中国，啊，反咱台湾人利益的时诶作为吼，伊在南海某一个亲日反民主行为的财产归属特别法，咱拢来参考遮个南外国有一挂案例，我们都可以去参照他们的一些模式，以后就来做一一的追查，哦，一一的追查哈，包括那个东德那边哈，有那个追讨东德共产党的海外的党产，噶这边咧吹哈，这种法律是没有那个落日条款的哈，偷盖无违纪啦，偷盖无违纪啦，你看你被逼难对哈，我拢去盖前面俩做司法互惠哈，到时间你引渡过来加班，看你摕到绿卡你要走对，啊，作者讲的哈，即马国民党一挂政客哈，知影咱家已经开始用啊，即马作支持因哪里办绿卡呢？按后边拍算吼，台湾者吼抢劫抢完了后吼，想要绕跑去美国呢。我当只透过迄个媒体吼，甲各位讲吼，这个所在是美国的军事占领区，是美国，嘛是美国。恁若走去美国，我赶快把你乌倒倒来，因为这个所在是美国的国内，跑到哪里去？拿什么绿卡？赶快把你引渡回来台湾，赶快把你判。来讲这个转型正义啦。啊，变啊，总统哦，东吹西，转型正义的难题啊，他遇到很大的难题啊。为什么？他的难题其实不大，他的难题是，一去做总统了后，周边是啥物人？周边拢是国民党诶。哦，马永成，敢是台湾人？唔是哦，唔是哦，伊是因讲啊，做外省人，其实是外国人啊。马永成也是外国人啊。啊，因呢啊做迄个总统府诶，啊做迄个。秘书长，好，哦，总统府秘书长叫做陈思梦。你知道陈思梦是什么人吗？外省人哈，那有影外省，食几工啊？那有外省哈，无影外省哈，因是中国人哈。因阿公叫做陈布雷，因阿爸叫做陈慈。你敢知影陈布雷是什么人？国民党蒋介石的文旦啦。哦，我透过这买当。甲何用啊？迄陈教授，你会当甲我讲是无紧，你会当拿我真正讲唔对，你会当甲我告无紧，吼。因阿公是陈布雷，哦，咱唔是讲这个啊，做伊的学员怎么样啦，吼。伊当初是退出国民党的时阵，伊当国民党25当，
1998年的时候，1996年的时阵啊，退出国民党。1997年的时候去做民进党的中央秘书长呢？什么是秘书长？执行长啊？哎，你们干嘛这么奇怪哈？啊，来派一个迄、那个啊，做国民党带25党的人，随推出来，了随去做老大呢？吼，哦，真大。哦，啊，尾也搁对去做迄、那个啊，做迄、那个，迄、那个啊，做总统府的啊，做秘书长，周边拢迄种的啊，哦，拢唔是台湾囡仔，看根本没有要效忠你哦，所以做一半吼，伊、哦、当初是有迄个议员讲吼、哦，大家可能捌听过，各位先辈恁捌听过吼，伊、哦、叫遐、那個，伊讲吼，伊讲一句名言讲啊，做台湾海峡无看挂，捌听过无？讲迄句话了吼，卖因叫教做真补充吼，还因咱咧逐工拢爱去学游泳啊。他们每天都去游泳哈，准备要去修台湾海峡啊！阿扁也要改赶哈，结果赶了无成功哈，尾啊，搁因为出一挂代志哈，啊，做生意惊伊管理来底，转型正义不能做一半哈，做一半哦，那个会反扑啊，哦，会反扑了哈。你帮我算计，陈志忠伊尾啊去调迄个做高雄市的市议员哈，敢做完？伊讲要救伊阿爸，敢我都救，无多。啊，佫去用武力去扫涂骹，去啊做做迄个啊做社会奸吼、哦，社会迄个啊做去扫涂骹，属于个罪吼，嘛不得去出阿扁啊。流氓体制，阿扁啊讲要踏破巴士底监狱吼，嘛不得去出阿扁啊吼。要救出阿扁啊，讲一个方式加入台湾民政府吼、哦，要求占领只美国吼，互、哦、台湾人落实咱本土个主题，咱用司法管辖权拒绝代管的中华民国司法管辖权，安尼会使无？会使，好、哦，彻底根除外来政权，继续欺压本土台湾人。美国只是让你中华民国代管尔，啊，即马美国直接谈这个所在管理，敢有需要你？搁谈在代管，唔免啦吼。这林义雄林教授的迄、那个。学案啊，这拢后边拢来请摘啦，陈文成教授的学案啊，这韩国的光州事件啊，因当像2018安尼多山哈，美利都事件哈，可惜即马足侪美利都的一挂先败哈，为着利益哈，已经拢转向去啊，这哈，当初是40000跟咱换一块，然后通货膨胀178倍，其实不是一块换四万，不是40000元跟他换一块哈。是好几百万跟他换一块哈，台湾人抢劫，被公然抢劫。好、哦，咱台湾原本的迄个做代票是有迄个黄金准位哦，哈、哦，结果伊去印一大堆迄个做囡仔咧生的大富翁纸钱，讲你后边袂当用迄有黄金迄个哦，好、哦，你若用迄个我来清洗，你扰乱金融秩序，好、哦，啊40000块换一块，啊过来通货膨胀，噶你台湾人有钱变无钱啦，哦，即伫咧迄个做北港。北港电的浪费遐，吼，这拢啊，各有甲存本起来吼。40000甲咱换一块，啊，你即摆若落地啊，40000块，要甲我换一块无？袂使吼，大家拢翘吼，有法度啊，这个翘政府压制吼，这是抢劫啊，吼，土匪啊。过来，这都是迄个啊，做东西向横贯公路吼，就是讲迄农民，因遐讲啊，做农民啊，其实是难民啦吼，迄难民讲来伫台湾哦。讲因起个东西向横贯公路哦，讲啊做做十大建设哦，敢是啊？咱来看事实哦，这张是日本时代吼、哦，1940年日本时代都已经开通的所在吼。这个是咱，这是咱啊做日本人吼，甲、哦、咱平地人、台湾人，甲咱的啊做咱的啊做高沙族吼、哦，去开通的，这叫我们的血汗公路，可能我们那个原住民同胞，你们就知道，这是我们原住民一手一手的一斧头一斧头去把它开通出来的。结果，中华民国在这个地方盖一个牌楼，去要剪彩工业者诶。好、哦，这是我们原住民的血汗公路哈、哦。那他们是本人共同奋斗的打通的一个东西向横贯公路哈。而、哦、且、啊、难民、假农民、真难民，有只挂条仔尾来只剪彩啦，讲这伊做诶啦。啊！要求迄个做政府吼，爱拨医生，给因农民啦。因够做代志，完全做代志吼。去这个牌楼当了偌久？吼、哦，这是黄金债券啦吼、哦。中华民国流亡政府给钱，
哦，全世界最大的诈骗集团，哈、哦，啊，今麦要得嘞，是真奇怪嘞哈、哦，啊，伊个是美国的盟军，哈、哦，美国的盟军是恐怖组织，哈、哦，所以我要求美国这边哈、哦，一定要转向，走对的路，啊、哦，不要再跟那个恐怖组织打交道。最近全台湾1800多个土地争议，哈、哦，全部要甲咱征收，土地权无伫你的手头，你凭啥物甲我征收？中华民国的主权，敢有包括伫台湾？无呢？咱台湾是谈迄个大日本帝国的时代，就已经实施宪法呢。这所在是有组织地，不是无组织地呢。你凭啥物甲我征收？你不是我的政府呢？哦，美国去占领日本，敢有甲日本征收土地？有无？无哈？伊若要爱军事基地，爱租无？爱租？美国付钱给日本，中华民国来台湾敢有付咱租金？无。人咧讲的吼，讲啊粗较粗嘴，两支脚夹一支，好啊，迄安尼就好。两支脚夹的吼，干那夹的安尼尔来尔，青草叶来，啥物物件都无扎，来只乌白干咱吞，吼、哦，这到时拢啊偷倒当来，去征收去的土地。啊，咱有去甲插旗啊，有一部分我们要去跟他插旗子，插完旗子之后，他们就不敢征收了。我跳较紧的啦吼，这在228的迄个做。那个卸弹，那个戡乱的那个报表哈，拢总光那个步枪子弹19万发，19万发，啊那个手榴弹，哈、啊、手机弹那个14000多发，手枪弹45000多发，啊手榴那个信号弹58发，好 啊, 啊那个手榴弹3500多发，恁中国兵接收日本，这是日本的迄个做迄个留来的迄个军火哈，拢先进的军火。郝柏村讲死无一千个，啊！你们的两公，吼、哦，你们的两公死不到一千个，你领了198000的子弹，啊！你杀不到那么多。其实哦，我们不用跟他争辩了哈、哦。我们台湾在日本时代就已经有造户口，所以我们现在台湾民政府在发我们台湾人民的台湾公民的身份证，这个要依据什么？要去拿日本时代的户籍。为什么我们找得到户籍？表示日本时代就已经把我们编入他们的皇民了。一个拢袂当甲我走虾米，一个拢是日本天皇的宝贝。到时阵咱会当我找到当个虾米人，吼、哦，拢总死偌济吼，这免济啦，一共15万多人啊。啊，有诶讲话佫讲啊，伤含迄我都不爱讲啊。其实差不多15万多人啦、啊、吼。然后整个州族被他灭族，所以在达邦这个地方，达邦有一个州族的纪念碑，其他的原住民没有。也因为达邦的周族人的牺牲，让蒋介石误认为21师过来台湾非常的勇猛善战，8天能够杀掉4万人。所以4月份的时候，他们杀完那个周族之后，这个军团好厉害，原本是一个师，把它变成一个军，变成是21军，军长叫做刘宇清，把他调回去打国共内战。结果能打吗？去的时候就马上被歼灭了哈。太平民，太那个手无寸铁的人，痛厉害了哈。那真正要面对正规那个正规军的作战，他们是真正两功的哈。因为周族的牺牲，所以咱爱感念周族人的牺牲，所以我们这个地方特别做了一个达邦的228事件纪念碑，这只有他们有，因为他们牺牲了。好，大家可以查一下那个周族在维基百科上面有一个叫20世纪的二级，哪有什么二级？没有哈。那就是228事件哈。那来讲这一行，台湾有光复吗？这是中国国民党的党史馆里面拿出来的一张，这不是我自己做的哈，中国国民党自己做的，大家可以，他们有开放的声明可以去看哈。这张图片里面哈，你看看这是什么旗子？这上面是什么旗子？对内宣称台湾光复，却在制高点插着美国国旗。国民党人知无？人知哈，人知哈。现在是台湾光复，写国字他不知道啦，美国人不知道。可是美国人知，就说啊，你有插外旗啊，就好啊，象征性的哈。这到那个50周年的时候哈，李登辉，李登辉时代的时阵哦，伫咧中山堂的牌楼，这两支啥物？这什么旗？这时候是彩色的了哈，美国国旗，哈、哦，赶快美国国旗。这沦陷的时阵哦，也得要做。那个1945年10月25号，咱台湾总督府叫伊
解散违法解散的时阵啊，来宾插在上面旗，美国国旗哈、啊，在正上方有没有插美国国旗哈、啊？其实是沦陷的、啊、哈，不是光复哈、啊。我这边要讲啊，台湾占领沦陷，到现在还没处理哈、啊，不是光复哈、啊。咱等来看哈、啊，咱讲啊，就这蒋介石哈，为着咱台湾哈、啊，去打那个823炮战，那不是823炮战，那蒋介石汉人神功盖世了哈、啊。咱台湾有可能变啊，就共产党所那个占领的一个地方、啊、其实听的好，卖光臭水哈。我当时那什么讲错，讲了这样，我被给咱骗哈。823炮战是谁在指导？美军的那个军事顾问团，还有一个叫做白团，白团的哈。白团是什么人？日本人，冈村宁次的部下。然后他就加入也指挥官叫做富田直亮哈。823真正的日本大日本帝国主权的防卫者，是与帝国台澎主权共存亡的白团团长。男家叫做白洪亮，伊是这一名叫做富田亮，伊尾也死伫个东京，结果伊个遗书伊讲，我死了后，我要继续保护台湾，所以因都无甲伊个一半骨灰藏伫咱台北个海明禅寺，伊甘愿唔做靖国神社拜神，伊甘愿来做咱台湾呢，无人要拜鬼魂。我爱甲各位讲，其实他是823炮战真正的指导者。真正来防卫大日本帝国主权的，就是美国的占领权，还有日本的主权。好、哦，说牌哈、哦，这台湾占领区清泉岗基地，好、哦，美国跟中国流亡政府的升旗典礼，这个标国旗大家看，这流亡旗啦哈、哦，你有看嘛？哈、哦，对，先把你都看出来哈、哦，表示咱嘛是眼睛是雪亮的哈，上挂较悬，美国较悬哈。哦美军是真正的主要占领全国哦，这伫咧1997年哦，流亡者吼，因迄流亡中国人，要学迄个啊做学日本人去宣示主权，去啊做对啊，去迄个啊做钓鱼台宣示主权，吼，尾啊应该迄个咱日本国的迄个啊做自卫队吼，甲伊抓落来，我也互伊过，你有看到无？流亡者伊会啥会去挂美国的国旗？因为伊知影美国占领的吼，甲咱台湾人向西干嘛西嘛西吼。开往钓鱼台的渔船没有忘记要插着美国国旗、啊、只有被愚弄的台湾人搞不清楚自己是被占领者啊！哦，啊不过这三支旗也插唔着去啊！这支呐，甲换做咱台湾民政府旗，哈、哦，这支甲换做大日本帝国的国旗，我都开过无？当然美国国旗袂当拔掉啊！安尼都我都开过啊！开过了安怎你知道？放一粒这哈、哦，大日本帝国的国境敬杯。日本国，你如果修宪，愿意把目前效忠日本国的那个自卫队改成国防军，效忠主权的话，咱台湾民进会当做这個动作，哈、哦，叫伊袂当甲咱炸，而且爱甲咱喷水，甲咱欢迎，甲咱带去遐，甲咱保护过迄个钓鱼台，宣示主权，好、哦，这也袂咱来做诶。咱常常拢咧讲全世界是安那二八的心，拢无人考虑咱台湾人，你来考虑咱家台湾人家己咧做啥物代志哈？哦庆祝台湾光复，好、哦，这都是迄个林献堂迄个人运作的哈、哦。结果林献堂死里底，死里当家没跟当来，二八的心理后悔啊哈。那些台湾精英哈、哦，看清楚他们所谓的中国的祖国哈、哦，发生了什么，那个对他们有多么的残忍啊、哦。咱穿皮鞋，好、哦，你看啊，咱这台湾囡仔穿皮鞋去惊因的草鞋，哈、哦。罗谷宣1945年，罗谷宣在庆祝台湾光复，迎蒋军。1947年，贪腐政权查缉私烟反陈仪。当年谁让国际误认为台湾人爱中国统治的，都、就是遐东吹西遐啊，做迄个林献堂遐台奸哦。咱先派有讲台奸，确实是台奸哦。结果因二八先后悔啊。哦，你像林献堂，一死都唔敢当台湾啊，死不敢，他不敢面对我们台湾的后代的子孙哦。哦，这伫家人河边集体屠杀哦。台湾光复纪念碑原本叫啊做迄个萧万长去写吼，因为有碑无文呐吼。啊，听我光口里啊讲伊有碑文的笑啊，伊总啊伫旧年诶10月25号去甲补妥。吼、哦，啊那写呢？讲因日本迄个啊做抗日战争时，台湾这边损失3万几只船只，吼、哦，咱台湾这边300几万人去从军，
哦，咧替因啊做咧拍迄个啊做迄个啊做八年抗战，看着鬼啊！哦，恁咧拍恁咧拍迄个啊做八年抗战的时候，咱台湾人是啥物人？日本人呢？日本人当时派船去甲你支持你中华民国咧拍迄个啊做八年抗战，伊看着鬼啊！哈，当初是咧轰炸台湾的是啥物人？美国人呢？是中华民国呢？乌白骗啊！哈，再过一个啦！哈，去年。吼、哦，去年蔡英文输啦吼，搁咧庆祝台湾光复咧，吼、哦，时间的问题啦吼，咱大家来迄个啦，我头占三分钟啦，讲好完吼。带领台湾人咧庆祝光复啦，事实上，台湾敢有光复？伊去摸迄个流氓政府的大腿啦，伊要去谈流氓的体制下去做总统，去挑好康的啦，吼、哦。哎，算了后，再咧讲啊，未来一中是唯一选项，吼、哦。向中国国民党与中间选民靠拢，我讲的也无影吼。蔡英文、蔡教授，你也当甲我讲，无要紧吼。好，我可以为我自己做的那个资料而负责哈。这二八的时阵吼，咱台湾人去叫迄个美国的大使馆司徒大使哦，转到迄个亚洲国民党的政府，叫伊卖派兵来，结果伊派兵来啊，哈，台个明明白白。接着是哈，没有规定一个国家的皇帝可以拥有几个国家了哈，没有规定一个皇帝可以拥有几个国家。大英国协一共拥有54个国家，他们不叫主权独立，好，他们叫做主权自治。啊，你都天皇的囡仔，你都主权自治了，你爱要独立要创啥哦？你独立像美国已经有够大汉啦，独立出去，独立出去，后边咱的囡仔拢会向咱划独立，还是向隔壁划独立？当然是向咱划独立啊！啊，独立了，伊家己要出去外口生活，家己要出去外口，家己建立一个家庭的时阵，你会当阿动无？你袂当阿动啊！啊，动的时阵吼，起家的时阵就是战争嘛，独立战争就是安尼。啊，和美国和英国独立战争了后，血缘关系有没有切断？没有。从那个英国跟美国的巴黎合约之后，吼、哦，因已经战完内战，战完之后，迄个形成内战啊，主权那个独立战争战完之后，美国做了任何决定，英国有没有支持他？有吼，后边恁的囡仔独立，甲恁划独立了后，这是你的囡仔，不是你的囡仔，嘛是啊，你的囝，对不？伊的囝是你的孙，赶快呐，这血缘割不掉，只是说他已经要求他自己能够管理自己了，伊家己有法度保护伊家己啊，伊要向你独立，绝对袂去向隔壁的人划独立，人划去，人去甲隔壁人划独立，我都爱当然爱拍某啊，哦，还是爱拍翁啊吼，是不是安尼？当然啦、啊，结果咱台湾人即马哩家己划独立，你甲中华民国划独立。主权都无伫中华民国手头，咱台湾人伫甲中华民国发独立，是咧发安怎？认着老爸呀吼！要发嘛是要甲发，但咱无真正我保护家己的心哦，再来拍算吼。不过目前是也无咧吼。大英国协有54个国家效忠英女皇啊。这美国在新加坡派出5艘无人战舰，新加坡藏五台，但迄个也做德州遐底，也做遐底。迄、那个指挥过卫星无人战舰，啊，谈迄个新加坡咧补给，伊顶头甲藏一挂补给的物件，啊，互船开出去，开船拍拍，堪要阁收倒来，唔免坐人啊吼。他们现在的战争不要用人打吼，用科技去打。啊，现在新加坡要互伊驻军，新加坡唔是含迄个是中国盖好吗？伊华人国家呢，对吧？全世界第二个华人国家，第一个华人国家是谁？中国嘛，第二个是新加坡嘛。新加坡华人国家为什么让美国驻军？因为新加坡是大英国协效忠英女皇的啦，所以主权比国家还要大。天皇拥有主权，英女皇拥有主权，啊，所以主权比国家还要大。那国家又大于凌驾于族群之上，一个国家可以下面有好几个族群，像美国有很多族群，台湾有很多族群，没有问题，啊。可是，在日本，我们是在日本国。那个正式行宪之后，在那个日本国战败之前，已经在台湾已经有取得户籍，这才能够认定为他为国民。当初的那个1938年，中华民国，你没有听错，中华民国驻台北大使馆、总领事馆，在那里知道，在台北市的那个林本馆，在林本馆的处理啊，哎。中华民国怎么会在台湾设总领事馆？总领事馆是设在外国还是设在那个国内？外国啊，他把我们台湾当成外国，没有错啊。那当初在台湾有多少人，你知道吗？他们有清查过，
一万几个尔啦吼，甲一万几个是中国迄时阵有过来伫台湾的尔啦，吼、哦，有取得台湾的那个居住的那个事实，有那个户籍，干啦安尼两万几个尔，啊，咱迄时拢总六百几万人，才万几个尔，我们只有600,000，6%，台湾只有6%的汉人而已耶。什么台湾人就是你们中国人哈、哦，这啥哦？这大家拢爱来好啊，来思考这個问题。因时间的关系，咱今日讲到这，感谢大家。请起立，起立，又滚十分钟。